出去玩就同城，玩到哪儿省到哪儿。同城旅行邀您收看重子。天地初开，日月普照，生灵繁衍，形成六界。其中神界铸造六界碑，不仅以此来维持天地安宁，也代表了世间的规则和真理。直到3万年前神界覆灭，仙界中以南华剑仙门为首，继续为天下守护六界碑。而一直饱受浊气侵蚀的魔界，以颠覆六界，重定规则，企图让世间成为魔的天下。来吧，展现你的锋芒，别害怕受伤，天地间翱翔，傲立于云霄之上。是一点一点滑落在指尖，快擦干眼泪，在风雨来临前，无尽的黑夜能连绵不绝，是要守护的笑颜。来注定的纠葛回到地老天荒，爱为囚笼恨为枷锁，荒山中流浪，犹豫过多少事没忘了，一瞬之命贯穿心脏。命运的网像风的方向，将月光埋藏，来吧奋不顾身一场，用尽所有信仰。来吧展现你的锋芒，别害怕受伤，神界覆灭后，仙魔之战从未停歇。魔尊逆鳞召唤虚天群魔，从通天门杀入而来，摧毁六界碑。南华剑仙门以云丘天尊为首，全力抵抗，必定付出惨痛的代价。在逆轮之妻水姬的帮助下，云丘天尊以极天之法斩除逆轮，与他同归于尽。师父，此后他的徒弟重华尊者洛阴凡承袭云丘天尊的衣钵，继任新一代仙门首座。将此魔剑封于昆仑山底，能用魔血召唤虚天万魔的天魔令，则被封印南华祖师殿内，以绝后患。站住！站住！
包子。妈，是一个客人给的。你真是个祸害，就是你偷的。救命啊！给你个教训，瞧瞧，还真不知道天高地厚了，神仙都救不了你，死叫花子。你说这世间，真有人信，举头三尺有神明？倒也不必举头三尺。你我二人，现在不就在他们身边吗？人只有走投无路的时候，才会惦记起神明。要是不被人们惦记，那就是人逢喜事。这倒是。所以啊，你我二人做好分内即可。就像你已练就无风珠，而我接着去取魔剑。此去一别，人间又是几番轮回。眼下一切欢愉苦痛，无非过眼云烟。有人安享富贵，就有人生若草芥。救不了你，小小花子！我根本就不相信什么神仙，这世上根本就没有神仙。这世上就算有神仙，也是聋了瞎了、没血没肉的神仙。神仙也要学会认命啊！一味的悲天悯人，未必是件好事，对吧，罗兄？罗兄。罗兄，救救我！救我！神仙哥哥吗？对不起。无妨。恩人哥哥，你是神仙吗？你要是神仙的话，可以答应我一个愿望吗？我。休息吧。这不是梦，是真的，真的有仙人。你给我，我的好吧，出来，我的好吧，来啊！上次那地方根本都不管呐，什么东西都可以吃，而且他们抓不到我，下回带你去啊。哎，走，快走！哎，还给我！来哪儿？
成啊，你还挺有能耐的，都学会偷了。这不是我偷的，是神仙哥哥给我的。神仙哥哥，你快给我！上次你说我眼睛账还没给你算呢，给我打！走开！看那白衣哥哥，你刚刚是不是动了恶念？受了欺负可以生气，可是千万不可有害人性命之心，你可知道？他们为什么叫你虫子？我姓虫，才不叫什么虫子呢，是他们用我的名字取笑我。小虫子，这样今后就没有人敢再欺负你。真的有仙人？你是仙人吗？那我也可以做仙人吗？成为仙人前要先学会修得仙骨。仙骨？怎么修得仙骨啊？我也可以吗？只要内心向善，人人皆可修得仙骨。那我可以的话，白衣哥哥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，我要怎么样做才能修得仙骨啊？离这里最近的地方是南华山，最近正值他们南华派收徒之际，所有的孩子都可以去尝试。不过你是否可以拜师成功，就要看你的仙缘喽。嗯，只要有机会我都愿意尝试，不管有多困难我都不怕。突然觉得你眼里这种无所畏惧的感觉特别像我一个朋友。他也是仙人吗？他也是，只不过他的想法与仙门里的其他仙人都不太一样。可惜了。希望你能够找个好师傅。
小豆子，你看看这是什么？是西城楼的点心。小虫子，你真厉害。哎呀，可怜可怜我吧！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我答应过白衣哥哥，会变得善良，这样我就能修得仙骨，当仙人了。这你也信？你该不会遇到骗子了吧？你可别不信，我遇到仙人了，两个。嗯，一个啊，说话特别温柔，对我特别好，还有一个。对不起。无妨。好想再见他一面啊！见到了又怎样？谁还认得出像你这样脏兮兮的小丫头呀？小豆子，你居然敢嘲笑我！你看看你，满脸都是泥巴。不靠这一脸泥巴，怎么讨得到吃食呢？来，我再给你蹭一点。我。干什么？小豆子，小豆子，又是你们！好啊，看你这次往哪儿跑！打！打！打死这个小妖怪！打死这个小妖怪！打死这个小妖怪！打死他！精盐 P59 全面配方，营养一步到位，全面营养百年精盐，海普诺卡1897邀请继续收看虫子。只要内心向善，人人皆可修得仙骨。奇怪，白衣哥哥留在我手上的东西，怎么好像消失了？虫子，怎么还不睡啊？小豆子，我决定了。我去南华修仙。重华宫不喜外人。尊者，各派仙尊已齐聚南华，楚不复叛逃了。原长生宫弟子楚不复，现已盗剑叛逃，堕入魔道，杀死长生宫公主，
及仙门三千弟子，罪不可恕，将永生永世逐出仙门。众弟子听令，即刻出发前去捉拿仙门叛徒楚不复，无论生死，务必把魔剑安全带回。是。督教，尹凡，他再也不是仙门的楚不复了。我知道你们两个平日里走得很近，切莫要感情用事。此事我会彻查。诸位，若真是他，再见之日，我定不会轻易饶恕。豆子，我不是让你别送了吗？虫子，这叫定胜糕，吃了定胜糕做什么都能旗开得胜。我，这是你所有的钱了吧？你给我买了定胜糕，你以后可怎么生活呀？我已经找到生计了，以后不愁没有头马吃饭。倒是你，普通人去仙门拜师已经很难了，更何况还是我们这种出身，你上去可不能让别人小瞧了。我们一起吃，我要旗开得胜，你也要平平安安的。你们要照顾好自己，可别忘了我啊。知道了，一定不会。哎，接过一下，送到这就行了。再往前走一点。他走了。如果那个丫头瘦瘦干干、弱不禁风的，也许根本就到不了南华。要么我去帮帮她。你不必多事，若是她的话，便一定可以。之气千年才降临六界杯一次，整个仙门上下怕只有你能够强取这北斗之气，凝练出这颗无方珠。有了这颗灵珠，进化魔剑之时就是十拿九稳了。长生宫楚不复一协众仙门三千弟子前往昆仑，这护送魔剑绝非易事。楚不复这一路之上，只怕是暗流涌动，凶多吉少啊。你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
像就是先生住的南华山吗？好漂亮啊！什么先生什么山？走走走，我没钱。难道只有我一个人可以看到？小乞丐都能过来修仙呀？原来这个只有世家子弟才可以上山拜师的，还不是因为那场仙魔大战让仙门损失惨重，所以才放开了收徒。这下好了，小乞丐都能过来试试，真是自不量力。不是，科儿，这是你爹的信，你要记得，一定啊要交给天机尊者，知道吗？哟，他爹认的天机尊者，看来这神仙也是喜欢有钱人啊。是哦。知道了，母亲，请回吧。着啥急呀？娘啊，再陪陪你。怎么，这年头乞丐也来修仙吗？乞丐怎么了？至少我靠自己，不像有些人，外表看着光鲜，内里还不如我呢。算了，母亲，不必在此浪费口舌。世子。这真是世子。参见九公主。我奉父皇之命前来南华拜师，幸好一路上有世子相伴。承蒙九公主的抬爱，是秦府的荣幸。得，又来了个更有钱的，果然是官大压人一头啊！放肆，这里哪有你说话的份儿？这里是南华山，难道这里的神仙讲话，要你批准吗？你胡说！我。你看吧，神仙都生气了，到底是谁放肆啊？本宫才没有。赶紧去！害怕。行了，没事，不用怕啊。这么大了，勇敢去啊！走走，没事。走。大言不惭。母亲，我去了。那你小心一点啊。您保重。我回去了。丑丫头，不行就别逞强。有些人靠着爹娘才能当上南华弟子，修不修？你说什么？你不是拿信了吗？我不用信，照样能当上南华弟子。丑丫头，有本事就跟来。世子，世子，你等等我。走走走，闪开，先过。站开。
小心！那考试还穿这么花哨？大胆庶民，不得无礼！掉下去了，你们大家都小心一点。孩子们都还年幼，都教社子一关会不会太难了些啊？贪生怕死之辈要来何用啊？界不是迷，仙界的水怎么可能跟民间的水一样？世子，没有桥了，我们怎么渡水啊？他要是有办法，早就过去了，不和我们一样困在这儿吗？真是聒噪！乡野村夫都是你这般习性吗？你。那是什么？一格就不能再回头了，这万一踏上去它往下沉怎么办？就是啊，怕就别去啊，既然都已经出现了，哪有不是的道理。这小丫头倒有几分资质，可惜脾气不太好，不知道会落在谁手里呢。九公主也想拜入我们南华，是吗？哎，这两个孩子不错。以往能过关的女弟子都很少，想不到今年还出来个胆量特别大的。若相比较的话，这个女孩子倒是更胜一筹啊。至于这个男的嘛，会些功夫，也不错。好弟子比稀世珍宝更难得呀。丑丫头，还用不着你，我先来。谢谢。没事。或许会来吧，他真的不想收徒弟。殷凡有他自己的心思，不用管他，少一个人和咱们抢徒弟岂不更好？话虽如此，不过还得有人继承衣钵才是啊。哎，小心！你手脏兮兮的，你快点给我拿开！你还嫌我脏？我能救你上来，你能把你拖下去，你信不信？我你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没想到这些石板变化的这么快。我们一定要先找到这些石板变化的规律才行。世子，
嫌我手脏，你来救他吧。把手给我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谢谢师子。你该谢的是他。南华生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终于上来了，不要成仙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哇，你看这树，好高啊！仙界的树就是。世子，你不快些吗？仙尊他们应该喜欢仙道的。嗯。谁说仙尊们喜欢最快的呀？我看仙尊们喜欢最厉害的。你懂什么？放心了，我是不会让你死的。虽然你是个讨厌鬼。臭丫头，你等着。我等着。不过现在我还是想想怎么保护这只老虎吧。旧梦难了因果，离合悲欢辗转。
斩断，为人朝暮相伴，春来秋往，一朝风云消散，你在心畔。